接着为您播出气候战役在台湾。本节目由台达电子文教基金会赞助。换装一颗 LED 灯，一年减碳70公斤；喝咖啡使用环保杯，一年减碳4.01公斤；上班出门前记得把保温电热水瓶的插头给拔掉，一年减碳157公斤。面对气候战役，对抗地球暖化，可以是个人的事，更需要政府及企业的参与。台达电子文教基金会邀您一同寻找既能提升生活品质，并可大幅提高能源使用效率的提案。欢迎收听《气候战役在台湾》。欢迎收听《气候战役在台湾》，我是主持人台达电子文教基金会执行长张扬前阿甘。基金会这一季的主题主要来讨论沉船的故事，因为我们刚赞助了一支海下的沉船生态纪录片，叫《沉睡的水下巨人》。那主要是因为我们基金会，我们先从事了珊瑚的复育工作，进而开始接触了一些在做相关纪录片拍摄的影视工作者。那其中李锦白导演就特别针对了台湾的沉船，花了4年的时间，记录了在这些已经成为水下人工鱼礁的沉船里面，到底它的生态富裕的状况怎么样？那到底产生了怎么样的一些质变或量变？这欢迎大家进到戏院来讨论。但顺着这个主题其实我们也认识的专门在做水下考古相关的几位学者比如说像上个礼拜我们有访问过洪文明洪教授，那之前他也是在海委会这边有专门在针对水下考古这边有做相关的研究。那今天我们更是请到了可以说在水下考古界或是说整个台湾的考古界非常重量级的学者来跟我们介绍一下，到底在台湾进行不论是水下沉船的考古工作也好，相关文化人类学的研究也好，甚至是从这里面的一些沉船我们发现了甚至是验证了哪些我们过去可能大家可能在不同的传播媒体有听到的这方面的假说，到底能不能透过水下沉船甚至是出土的一些水下文物来作为一些印证。今天我们请到的就是中医院的院士，目前也是国立清华大学特聘研究讲座兼人类学研究所的所长张振华教授来到我们节目当中。那我们是用连线的方式，我们是不是先请张教授跟听众朋友打声招呼？好，张执行长，各位听众，大家午安。是，我相信只要大家打水下考古，应该都很容易找到张振华张教授您的大名出现在网络上面。那你能不能先跟我们大概简单介绍一下，就是在台湾我们进行水下考古工作大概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然后是有一个什么样的特殊事件让您跟您的研究团队开始参与了整体水下考古的工作？好的，其实这个水下考古学呢，它发展的非常晚，大概在20世纪中期的时候呢，才慢慢的发展出来的。那我们台湾呢更晚，我们台湾最早的水下考古工作呢，大概是在1995年到1998年之间。那个时候是在澎湖有渔民发现了一些可能是历史时代的一些沉船的遗物，所以当时就向教育部报告所发现的东西，希望可以国家来处理。所以当时教育部呢就委请了当时的国立历史博物馆，在澎湖的将军屿南边的一条沉船叫将军1号，这里面做了调查，大概做了3次的调查，还有这个试探的这个所谓发掘啊。那么这个算是台湾大概是最早的一次水下考古工作。但是这一次工作呢，其实并不是一个很有系统的一个工作，因为当时台湾几乎没有人懂得什么是水下考古，所以当时的历史博物馆呢，大概就找了一些也别有经验的一些潜水工作者，还有结合了当时的一些科研单位，那么在这个将军1号呢就进行了调查。但这个是一个临时性的但是系统性的开始工作呢，大概是从2006年，那这是由当时的文化建设委员会那么就委托了中央研究院
水下考古队来进行一个有系统的在台湾的周边海域呢来进行了系统性的调查啊。那这个可以大概算是台湾比较系统性的水下考古工作的一个开端，这样子。是老师，您就是在2006年的时候就参与了整个的计划。是的。是。那当初他文建会他主要是希望达成什么样的目的？它是一个比较初探性的研究，先去针对不同的沉船的可能的场域做相关的调查吗？还是其实当时有锁定几个目标？当时这个主要是因为有几个原因呢。第一个原因是在2001年，也是澎湖的一位渔民叫黄家进先生呢，他注意到在马公港的这个疏浚工程里面呢，有出现了在这个淤泥里面呢出现了很多的中国历史时代的这些的陶瓷器所以他就也向当时的文建会做了报告。那么同时在这个时候呢，在国际上面呢，在2001年，那联合国呢教科文组织呢也开始公布了一个叫《保护水下遗产公约》。那么这个公约呢，就是要呼吁全世界每一个沿海国家呢，都要保护可能存在在海中的这些古代的文化的遗产那这是一个。另外也很巧的，刚好在2001年呢，我们国家行政院呢也公布了海洋白皮书在2004年呢也公布了海洋政策纲领。所以这几个事情凑在一起之后呢，所以就让文建会有了这个要保护水下遗产的这个动力然后所以文建会就在2005年呢就拟定了一个叫做保护水下资产的一个计划的纲要。那这纲要里面呢，其中要准备做几个事情。那么其中一个事情呢，就是要做水下考古的普查，那么看我们台湾的海域到底有没有一些什么样的一些水下文化资产。所以当时呢就找了我来主持这个事情所以那时候就从此以后呢就展开了以后就长期的这个水下考古的工作这样子。是，老师能不能简单的让我们听众朋友大概可以了解一下，因为茫茫大海去找沉船，我相信其实是很不容易的事情那如果是一般的观光潜水，他可能会知道说哪些潜水会带客人去看，那这个大概可能会有一些相关的这个蛛丝马迹可以找。但是如果当我们要去做考古的时候，我们是要针对比如说过去可能是贸易比较兴盛的航道或者是说在文献上面可以找到的记录，比如说可能有哪一艘船在哪一次的天气事件沉没了，那可能在哪一个海域，所以我们依此去找。又甚或是像澎湖的这个是由当地的渔民可能是在作业的时候来汇报。当初在做这整个的计划的时候，老师能不能大概跟听众朋友大概了解一下，就是这么大的一个海域我们在有限的人力物力之下，我们应该如何去找寻这些沉船？是，当然这个海里面其实有非常多的这个历朝历代的遗留下来的，不管是沉船也好，或者是其他的文化的遗留也好。但是茫茫大海你要去专门为了去找沉船的话那的确是很困难。那由大海捞针的确很困难。那所以我们一般的要做考古调查的话，我们当然第一个很重要的是要从一些档案、文献资料里面要去找寻一些线索。那么有的时候也可以透过一些访谈这些渔民，或者访谈这些海上工作者，那么他们也许会常会碰到有一些这个沉船或者其他的一些文化的遗留。所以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线索。那所以我们做调查，首先第一步一定要从文献资料里面去搜寻那么我们台湾周边海域其实有大量的沉船，那么在古代的文献里面呢，其实有很多的有关于沉船的记录那这些记录就提供了我们很多的线索那么我们所以从这线索里面呢，我们会归纳出来，在某一些海域可能会有比较多的一些沉船，那么所以我们会就那个海域呢就来进行比较密集的调查那么这个调查工作本身其实也不是那么容易当然最好的方式是我们可以潜水到水下，透过我们的目视，透过我们的观察，然后去用眼睛去发现，这是最好的。但是这个是一个非常慢的，而且非常困难的，用到水中潜水本身就是一个很困难的工作。所以现在还好，我们现在有这些科技的设备，那么有很多的声纳的仪器可以帮助我们加快这个调查的效率，一些速度而且可以更容易很精确的找到这些水中的沉船
所以现在我们的做这个调查，又结合了我们的潜水，也结合了科技的这些手段帮助我们来发现这些水下的沉船。是我们这边查到的资料，光是明清的文献台湾海域的沉船或者是说相关的船难记载，可能有700条以上的这个船只那全世界海洋里面现在大概有300多万只但这个是我们上网查的，不确定是不是准确的对，那这么多沉船，我不知道在国外，当他们老师刚刚有提到2001年开始，就是各国开始对于水下资产这边可能做比较有系统性的保护跟研究。那在台湾这边，我们有什么样的一些目标？是刚刚老师有说，先去看这文献记载，知道这可能最有价值的是在这边，在这附近做寻找。那以我们目前看到的资料，好像目前台湾是有以6艘是放在这个等于是优先去做调查，当然我相信后面还有啦。我们是一个什么样的进程？是比如说我们要每年去发掘，我不知道有一定的数量吗？还是说我们是来针对特定的一些时代或是有文物的什么样的价值，从这边去展开我们自己台湾的整体的一个水下沉船的调查？是诚如刚刚张执行长所说的其实我们台湾周边海域有非常多的这些沉船，除了沉船之外呢，也有很多其他的一些文化遗留，像捕鱼的一些设施或军事的设施被沉没在海里去或水里去的那么当然这个数量很大，所以我们要做调查的话，当然我们会有一些原则我刚刚讲过了，我们有个原则就是说，我们会根据我们的这些文献或者口述历史资料，我们知道某一个区块可能会有比较多的这些沉船在这边那么这个沉船的因素可能也许是古代的航道，或者也许古代的这些港湾的附近比较有多的船只停泊，或者这边有很多的暗礁这水域非常危险，所以很容易发生船难，所以很多沉船会沉没在这个海域里面。所以因此呢，会有一些区块会有我们叫 cluster， 一个区块那我们叫调查叫敏感区，就画出一些敏感区出来。这敏感区就是比较容易找到或者发现一些比较我们想要找到的这些古代的沉船遗迹那所以我们划定之后呢，我们会逐一的做很密集的在这个区块里面做一些调查，这样子。是，其实我们在上一集的时候大概有了解一下在澎湖的这个将军1号，因为它有带一些瓷器，所以让我们更加了解在那个时候包括在澎湖群岛跟中国大陆之间的这些贸易，当时的生活的一个样态。我觉得它还有一些应该是盖房子这个砖吧，就是以后会有一些连结。那我知道老师您本身也是在陆上考古这一块其实也有很多的这些论述跟发现那我不知道在过去从2006年开始到现在，有没有哪一些是跟陆上跟水下考古这两者之间是可以更完整？您当初可能有提出一些假设或者是说您觉得让整个的文化人类学相关研究的脉络是更加完整的，可以结合陆上跟水下考古的这样的一个脉络？是我们台湾当然是一个海岛海岛国家，所以周边大概我们可以知道，大概人类大概从3万年以前就来到台湾了然后再过来大概到了这个5、6千年的时候，有一些新石器时代的人类也同时跨过了这个海峡，然后也许从大陆的东南沿海到达台湾来然后这些人到台湾之后呢，然后又从台湾出去了，有一些人就从台湾的东海岸，然后又往南边走到菲律宾呢，然后到这个印尼，然后一直再到这个整个南太平洋这样子。那所以说呢，这个就是所以台湾现在目前在学术界被认为是一个很重要的去了解整个太平洋的这些的原住民，他们的可能的源头可能有一部分是来自于台湾那所以这个就是很有名的叫南岛民族的迁移的这个学说是，当然这还是个学说了那当然从一个考古学的一个观点当然我们希望可以从考古证据里面来找寻到这方面的一些线索那么所以这方面当然我们要从陆上也从水里面希望找到这一些相关的这些遗留那么现在关于这些人他的移民，当然大概都是至少在3、4千年以前的时候那这个时候的人他的船假如航海的时候，当然都用了最简单的木头的独木舟这样子。那这独木舟呢，假如沉没了，
那么在海里面很难去找到它的残骸，因为大部分都很容易腐烂掉，或者被水流就飘走了这样子啊。所以这个部分呢，我们会推测必然会有相当多的独木舟会沉积在台湾的海域里面，但是我们只是目前还没办法去发现。但是在陆域上面，我们发现了相当多的这些线索啊。那么我讲像在澎湖，那我们在澎湖七美啊，我们就发现到整个七美岛上面几乎就是一座大概在4000年以后的一个大的一个石器制造工厂。因为那个岛上面的它的岩石呢都是玄武岩，是非常致密的玄武岩，是一个如果在4000年前的人类，他就很有智慧的就发现这个地方的石头很适合作为他们的工具的材料，就制作石器的材料。所以那边整个的岛上面大概沿着海岸呢有相当多的这些当初制造石器的这些工厂，所以遗留下来很多的这些制造石器的工具啦，制造的残留了，还有废料啦，这很多，这个量很大。但是这些东西当然不是供当地，因为岛很小，不可能供当地居民使用的，它一定是贸易出去。所以后来我们在台湾南部呢，找到也大量的一些史前时代的石器呢，通过材料的分析，它几乎都是来自于澎湖群岛。所以我们代表说，当时这人呢已经很有能力，可以把这么多的石头，这些制造好的石器呢，从澎湖呢运销到台湾南部去这样子啊。所以这是一个很具体的证据。大概在4000年以前的南岛民族呢，他已经具有非常好的一个航海的能力啊。那么在台湾也是一样，台湾的话，大概我们也从发现到台东的、花莲的有一些台湾的玉器，后来也普遍广泛的发现在东南亚一带，像在菲律宾啊，在越南啊，在这个马来西亚呢，我们都发现到源自于台湾的这些玉器啊，所以代表当时这些玉器呢，也透过海洋都传播出去了啊，也许是人都贸易出去带出去的，所以这些证据呢，都告诉我们，大概当时的人类在4000年前已经具有非常好的一些航海的能力，也呢具有对海洋呢也非常有很好的一些知识这样子啊。那所以说我们做水下考古，当然也很希望哪一天可以在水里面发现到4000年前的独木舟啊。那这个并不是不可能，只是我们目前还没有发现而已啊。那么将来也许会发现到，如果发现以后呢，应该是一个很重大的一个发现这样子。是老师，这在国际上有类似的案例吗？在史前时代这些航海的运具，那成为沉船之后有被发现的？因为有，像我们在大陆的话，那在浙江这个沿海一带、福建都发现到了这个几千年以前，甚至8000年以前的独木舟啊，非常好的独木舟。那个当然它保存有一个保存的条件，这些独木舟都是保存在这个淹埋在沙泥里面。所以那种环境让它得以保存下来啊，所以我们台湾将来未必不可能发现，这样也可能会发现到，就是现在目前还没有有一个机会可以发现到这样子。是老师，你们过去在探测这些沉船的时候，主要是运用哪些方式啊？是用金属探测仪吗？是用声呐吗？还是有什么特殊的这样的物件？对，我有讲过了。我们当然基本上面，我们大概看海水的深度。那如果在大概40米以内的这个海水的话，我们都是我们的潜水队员都会到水里去，透过这个眼睛的观察啊，来找寻这个可能存在的这些文化的遗留啊。那么当然我们也用了这个科学仪器啊，我们大部分都是用声呐。那现在主要有几个是一个叫做测扫声呐啊，它都是利用声学的原理来把这个底下的这个影像呢，然后透过这个声波呢，传达到这个电脑里面去，然后经过运算之后，可以形成它的影像这样子啊。那么我们现在有包含测扫声呐，包含这个多音数的这个声呐，还有利用磁力仪或者是这个说叫底层剖面仪，用这些仪器呢，你刚刚也提到了这个金属探测仪啊，我们可以来发现一些线索这样子。是，那如果像是木质的这种船筏，它埋在沙子里面，那这个通常我们要怎么去做？怎么要等到比如说一个台风或是一个巨大的天气事件把它稍微翻起来之后，才有可能看得到，对不对？对，当然这个木头因为它是会飘起来的嘛，所以大部分都是埋在沙里面，都不会飘起来，会埋在很深的这个海床底下，
所以这个可以利用这个我刚才讲这个叫做底层剖面仪，底层剖面仪也用声纳的方式啊，用声波看下去，底下假如有一些不同的沙泥、不同的材质，它会呈现在这个影像上面啊。那这个就是一种利用声学的这个穿透的这个原理啊来做的啊。那么所以因此呢，在这个方面，当然像其实大陆的话，在广东的有一个叫南海1号，那它宋代的一条沉船，它是埋在海泥的底下啊，大概6、7米的这个深度啊。那么这个它是当初发现是利用有人想要捞东西，来利用这个怪手的大爪子下去啊，这个连泥挖出来以后啊，发现里面有一些瓷器。所以它是离岸边不远吗？还是说船载的怪手出去？它是船上面的那个怪手那样子，就是挖泥的那个泥爪子，挖泥船是挖上去的啊。所以那个船是一个木头船，宋代的木头船，所以船现在还相当的完整，因为它是被这个海泥所封住了，这是海底下，所以它的保存环境呢就保持得很好，相当完整了。所以它那个船上就发现了几万件的这个宋代的瓷器，非常珍贵的样子。是，老师，您在做这么多的研究里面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发现是您认为目前在台湾的水下考古研究算是最重大的？现在我们目前发现呢，大概我们将目标物大概有200多处的目标物啊，然后对目标物我们发现了一些线索，然后我们要一个一个的要去做一些验证，验证是包含我们对它的这个透过文献资料记录，透过对于这些目标物的观察分析之后呢，我们了解它到底它是不是一个人为的一个东西，是不是一条沉船或者什么其他文化的一些遗留啊？如果确认之后呢，然后再经过去研判它的价值。那现在目前在200多条里面，我们也发现20处的，当然很肯定的是一个历史时代的这些沉船啊。那么这些沉船呢，那我们也会逐一的要去做一些验证分析的工作啊。那么您刚刚提到了，现在目前你刚刚说6条，现在有8条，现在有8条，8条啊，比较有价值的，经过我们评估之后有价值的沉船呢，有值得保护的沉船呢，那现在经过我们报道给文化部，他们就把它叫做列册沉船，按照我们的文化资产保存法，那这有价值的文化部去列册。那所谓列册呢，就是登录有案，政府有责任要去管理要保护的这个沉船，所以现在有8条啊。那这个8条里面呢，大概目前这个主要的都是大概在19世纪以后的到2战时期的这个时候的沉船啊。那么像我们发现的有英国的沉船，有2条沉船啊，这个一个布卡拉号啊，那么是在澎湖的这个将军屿啊，那么另外还有一些清朝的一些木刻沉船，那也发现到2战时候日本的这些战舰啊。那么这个目前总共有8条被列册沉船这样子。是，老师，在这些沉船里面，其实我们有看到国外有些沉船，它可能是非常具有历史的，比如说可能是以前皇帝的旗舰的船，然后后来有把它整个捞起来，捞上岸去做一个博物馆让大家参观。那也有看过有些国家它会建这种水下步道，去让更多人可以了解沉船。但目前看起来，在台湾能够接触沉船的，大概比较是能够上船做休闲潜水的这些潜水员。这个我知道澳洲好像也有在专门带这样的。您这边开始有跟比如说同样做水下考古的同行有在提到，如果我们一般民众也对这个沉船有兴趣的话，其实以这种政府各国的这个状况来看的话，你会建议是怎么样的做法会是比较有意义的？是，当然这些沉船只要有价值的话，那都是很珍贵的文化资产啊。那么我们一般观念觉得文化资产的话，最好是民众不要去碰它，不要去接近它啊。那现在可是刚刚相反，现在联合国保护水下遗产公约呢，它反而要鼓励民众多多接近啊。但是有个原则，你接近，但你不要破坏它。是所以现在我们台湾这个文化部其实最近也在培训了一些这个水下文化资产的观览员啊，就是这些人员未来他是可以有人有兴趣的，他可以带领这些人去接近这些的这沉船，可以让他就近的去观览。那么所以呢这个部分呢，我们就鼓励民众可以去接近。
那么接近当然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接近的，而且有它的危险性，所以就需要有一些人员、导览员、观览员可以带着这些人去啊。所以最近文化部就培训了一批这个观览员啊。那么另外我们也希望能够在今年呢，我们可以也办一个叫这个观览员的接近这些真正的水下文化资产的体验营啊。我们就让一些观览员更进一步的去真正的去接近这些已经被列册的这些的沉船。那么我们最近和这个文化部要合作办一个，以后每年都会有一个叫做保护沉船日啊。那这个日呢，我们就有些活动，就那一个活动呢，我们就每一年会大概有10-20个人呢，可以真正的由我们队员带领他们亲身的去接触这些真正的这已经被列册的有价值的这些沉船，然后去导览他们怎么去认识这些沉船，那该怎么去接近这些沉船。那将来这些导览员呢，就可以进一步的可以带领我们其他的民众呢，可以去接近，可以去观览，让它增加一些对于这些沉船的认识，还有知识，然后这样的话才能够大家一起来保护这些珍贵的沉船。是在今年除了基金会我们赞助的这部电影有拍沉船之外，我们也有碰到几个导演，他们有些是用这种头戴式的，有点像是这应该沉浸式的这个体验他等于下去把这个沉船都拍起来。那有些是把之前可能是用声呐的这种 3D 成像，然后同样是用这种科技的方式，是让大家如果不会潜水的话，也有机会可以利用这样的方式了解沉船。然后之前也有看到像 Google Map， 他们也会把海底的地形，就像我们在路上会做这个，它有点这种实景的方式，那它是带这个水下的摄影机在下面去拍。可是老师，我这边有一个蛮好奇的，就通常我们在做水下考古的时候，它应该针对深度还是会有一个界限，对不对？或者是说通常到几米之下，上面可能是一般的潜水员，然后接下来技术潜水员，那接下来可能要用 ROV， 然后再有其他的一个设备。但有没有一个界限是目前在台湾我们的技术或者在东亚这边大概到的一个极限？比如说大概，或是说再往下可能探勘的这个难度跟危险性经费都比较高，就属于比较不会再去碰触的范围。有规定，我们国家有规定。这个国家规是一般的这个潜水的话，7米潜水到39.6米，是，就是说你不能够超过这个安全的一个界限这样子哈。所以像我们的潜水队员，目前做水下调查，那么最多深度也就在39米左右，最深的深度啊。那么再深的深度，我们必须要靠一些更特殊的一些潜水技术，或者透过一些声呐仪器来做探测，像 ROV 做探测这样子。对，所以这方面的技术也是，我不知道老师您2006年接触的时候就已经有 ROV 可以使用的吗？还是在这几年看越来越多的这方面设备有开始可以做投入？对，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就开始使用了这样子。一开始我们这个考古队，但因为当时参加考古队队员大概都是这考古学家或者是资深的潜水员啊。那么那个时候我们这个设备，我们就和中山大学海洋科学院当然有一些非常多的这些海洋科学人才来加入到我们这个团队。因为这个水下考古它是一个跨领域的、跨学科的，所以它不只是考古学家，它需要历史学家，需要这个海洋探测的这些专家，也同时需要一些文物维护的这些专家。所以它是一个整个一个跨领域的一个 team。一个 teamwork 这样子，一个团队的工作啊。那么因为这个做水下考古其实是一个非常困难的工作，是，所以它涉及的知识也是各种不一样的这些知识啊，所以它必然是一个团队的工作。那所以现在我们这个队员里面，当然也做潜水，也做历史研究，然后也利用这些科学探测的仪器啊。当然我们目前队伍还很小了，那么将来也许我们会慢慢发展。那么有一个，因为台湾周边有太丰富了这些的海中文物啊，也需要保护，需要做调查、做研究。我们希望把这个队伍慢慢的扩大，能够真正的可以吸引更多的人来加入到我们队伍里面来。
我这边之前有跟一些做海洋研究的研究者这边有交流过，他们说有时候一出船啊，虽然是不同的研究团队，但因为都在同一艘船上面，那这个时间可能要很久啊，有的是几乎是24小时要用轮班的，所以其实大家都会互相 cover， 就是你在做这什么研究，可能到时候轮班的时候，我这边也会帮忙去做。老师，你平常这样做这种水下考古工作，它每次出船最久的大概会需要多久的时间啊？因为我们现在基本上，因为我们还是在我们的领海之内，是来做，并没有跨出我们的领海这样子哈，然后所以距离并不算太远啊，大概基本上面我们大概都是一天的来回，但是当然我们有的时候像在离岛，我们就停留在离岛上面，在陆地做个 base，然后每天可以到我们的这个目标的地点去做研究，因为这个潜水它也有时间性，它不可能一直在水里面，它下次比如看见海洋深度啊状况，有时候只能够停留在水中停留大概15到20分钟，最多半个小时就要上来了啊，不能够整天的在水里面。那一天的潜水次数也有限制，你大概一天最多就是2次的这个潜水，因为这个你的人的身体的极限也有限制的，所以这个身体机能也限制，所以我们也不可能整天在做潜水。能够去一趟做完了以后，那就回来陆地上面休息，然后第二天然后再去那样子。那当然日后如果我们跨越到我们领海之外的更远的地方去了，像我们的南海，像我们到东沙东沙也是一样，东沙我们也是当天出去以后，然后当天就回到这个东沙的岛上陆地上面这样子。那么如果到更远的地方，也许就停留在船上面，就假如不能登陆的话，那就在船上面过夜这样子。老师，这样听起来水下的这个考古调查比陆上真的是困难得多。那您当初是为什么会跳过去，就是在做水下考古这块工作？对，因为我本身就是做陆地考古嘛，那我其实陆地也是到很多很多的地方去做，包含台湾之外，到其他国家也都做这样子。那可是我就觉得台湾周边的海域里面必然还有相当多的这些文化的遗留啊。那么我觉得需要去保护，尤其是我在国外念书的时候，我看到美国他们这个做了很多的这方面的这个水中考古的工作啊。那我觉得我们台湾为什么不能做？我们台湾这么多的水下的文化资产，也许不会比陆地少吧啊。那么因为过去沧海桑田嘛，现在是海，过去是陆地。那像我们知道台湾的这个黑水沟里面有2-3万年的这些的大量的哺乳类的冰河时代的大型哺乳类化石，这些化石也有人类的这些遗留这样子啊。所以不管是在这些海床上面或者海中，包含了几万年以来的这些人类的文化遗留有很多。那这个东西其实过去完全没有人管它这样子啊。所以我觉得我们台湾需要去发展这个领域，就刚好有这个机会，这个文化部这文监会他们想要重视文化资产嘛，那又请我来组织队伍，然后来开始执行的工作。那我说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契机，让台湾也可以在海洋的领域里面来保护我们的水下的文化的资产啊。所以一做就做了这个现在快20年的时间这样子。对，是老师，您刚刚有特别提到，它其实是个跨领域的所以您当初在找到这些团队的时候，他们会知道说这个一做下去就要一直往下做，因为他们可能是第一批的，那接下来他们还要再训练其他的不论是徒弟啊，或是大家继续接手这一块。这个团队现在一直都是您固定的班底嘛，还在这中间稍微有轮替过不同的研究者？会有，我有一些主要的干部还是一直在里面，他很热心的来投入这个工作。当然会有少数的人会有一些有别的原因离开了，我们又增补新的人进来啊。但这个工作本身是一个非常有趣的啊，非常有使命感的一项工作，但是也是非常辛苦、很危险的工作啊。是，所以能够长久的愿意持续的待下来为这工作，基本上都抱着一个奉献的一种使命感的一种心理来做这个工作，否则的话是很难去能够留住这些那么好的人才这样子。
是，好，老师，我最后几个问题大概会跟我们纪录片比较有关系哦，因为我们虽然看了这个导演他拍了大概都是30-40米的这些沉船成为一个水下鱼礁之后，但有些沉船它是要特别有，刚刚老师已经有提到有8艘这个列为这重点保护项目的这些沉船，就是一般的潜水员是不能去的。那也因为这样的关系，或者是我相信他应该跟渔业署这边也有跟渔民说，那这边尽量，因为这是文物哦，尽量在布网的时候稍微要避开，所以那边的生态反而是很丰富的。那就是你等于是 no tag， 就你基本上不会去接近。那其他的这些文物保护，因为它等于变相用一个方式，一方面是保护文物，一方面其实也保护了生态。那我不知道在过往，就是我们在针对这些水下文物保护的时候，我这边查到的资料其实是我们是尽量，当然是不能碰触嘛，然后所以我们用水下导览员的一个方式去做导览，但是如何去跟不论是观光业者或者是渔民来去沟通说在这片海域，在这个点可能有一个明确的 GPS 坐标，希望他们能够避开。我不知道这一块的沟通实际上是怎么运作的，那是不是大家都愿意遵守这样的一个共识也好，或是法规也好，尽量去让我们在水下资产受到最完整的保护。我们现在国家的水下文化资产保存法，其实它有一个规定，就假如这个水下文化资产它有它的一定的价值的时候呢，可以把周边一定的范围之内呢划为保护区。是。那么划一个水下文化资产保护区，就这个水下文化保护区，为了我们的人的活动都会受到一些限制啊。那么会受不同程度的限制，不可以去炸鱼啦，不可以去撒网啦，不可以定锚啦，这些都有些限制。但现在目前国家还没有真正的划设这个任何一处保护区。所以有法源，但还没有划设过。但是因为这个会涉及到很多人的利益那么受到这个相关人的利益，所以这个并不容易划设。那么现在目前就是有刚讲列册，所谓列册呢，就是政府会要注意保护它。所以现在我们的考古队也肩负了这个任务，就是说每一年对每一条这个列册沉船，我们都会做定期的去做监看，就去看一看这边有没有受到破坏，或者有没有受到自然因素的破坏，或受到人为因素的破坏。那么如果有破坏，我们该怎么处理那这个有这个所谓监看的监管的这样一个动作当然这个监管还是一个治标的，最重要的还是大家有一个意识，我们国民有意识，觉得很珍贵，我们一起来保护它所以我们最近我们的清华大学，我们这个受的教育部的这个深耕计划的这个支持，我们现在也做了一些水下文化资产的教育推广的工作。所以我们会在这些沿海的社区，我们会进行社区把渔民找来，一起来聊一聊，让他了解什么是沉船，为什么要保护沉船沉船在哪里？在你们在家门口就有一个沉船，那么如果你发现有一些不寻常的人物在里面做活动的时候，你们多注意一下你觉得很奇怪，是不是有人在捞这个沉船的时候呢？那你就赶快来向这个相关机关来报告然后可以进去保护它。所以我们现在像我们在澎湖的将军屿，我们在澎湖的基贝屿社区呢，我们都进行了这一个社区的一个教育宣导的这样一个工作让这些老渔民这些小朋友都来听我们参加活动，来认识这些沉船所以这个才是很重要的。那么我们只靠现在海巡也没办法去参与保护，因为他们不能天天去那个地方帮你巡，对，不可能，对。那所以，但是当地的这些社区反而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所以我们最近我们就一个社区一个社区的，我们在进行这个教育推广的工作。所以这个方面我们觉得很有成就感，因为我觉得这才是真正保护沉船的一个最好的一个方法，这样子是，我觉得听到老师提到这一块，我就跟在地的这个 stakeholder 一起来沟通，然后甚至让他们成为保护沉船有生力量，这真的非常重要那我相信在整个是人类所的学生去做这件事吗？还是其实各个所都在清大都可以参与？我们当然欢迎，我们的同学如果都愿意来，我们都非常欢迎。那当然，我现在基本上还是我们的学生来去，那么就还有我们的这些队员。考古队员来去现身说法，
是，然后去帮他们介绍这些的，他们就在他们家厝边他们在旁边的那些他们都不知道啊，那么让他知道有什么清朝的沉船呢？到底它什么意思啊，什么意义啊？到底怎么保护它呢？所以让他们了解到，那这个才是真正的保护的一个动力但是我们希望把过去的一些这样去捞啊、去捡古物的这些人的，他们是一种阻力，然后转化成变成一个助力。你看这个才是真正去维护我们文化资产的一个最有效的一个方法我就要靠警察、靠海巡，大概很困难这样子好，今天非常谢谢老师来到我们节目当中，为我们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在台湾我们在推动水下考古整体的一个进程那老师也是在台湾做水下考古的可以说是第一人，那现在也持续的还在第一线带领着学生，带领着考古队持续为台湾的水下资产的文化保护在做努力今天非常谢谢老师来到我们节目当中。好，非常谢谢大家来听这个节目，希望大家一起来保护我们海中的珍贵的沉船。好的，谢谢老师，谢谢。好，谢谢大家，谢谢。以上节目由台达电子文教基金会独家赞助播出。台达电子文教基金会邀您一起环保节能爱地球。